懒洋洋他是最早的淡黄的长裙，蓬松的头发，就是说话怎么茶里茶气的。灰太狼大叔，难道你就想吃掉我这么可爱的女孩子吗？你就别装了可以吗？灰太狼大叔，你喜欢小懒狼吗？我实在是吃不下这么恶心的东西啊。那你不小可爱，我可要走了。